曹操给王司徒来拜寿，本来他就提心吊胆，当到司徒府一看呐，更泄气了，也更紧张了。怎么这寿做的冷冷清清？王允呢，倒是挺客气，哎，一点架子都没有。一直到二门外把曹操给接进来，给接到了锦阁。你瞧这地儿，这儿也就是什么呀？静下心来看看书啊，什么这个写点文章啊，写个奏折什么的呀，就这么个地方，小书房，这能成为几个人呢？曹操还纳闷呢，他进来这么一看呢，有认识有不认识的，都打个招呼吧，怎么自己这个官职太小了，哎，才四品。他一看坐着的这些位啊，最小的那个也是二品，倒是摆了这么几桌酒菜。王允呢让曹操坐下，这位人是吧，这就是骁骑校尉曹操曹孟德呀。啊，来来，请坐请坐，坐下吧。得王允坐下之后，曹操才敢坐，把酒都满上了。曹操等着，他想听听这开场白怎么说啊。司徒作寿，就来这么几个人啊？嗨，曹操心想，还不如我们那街坊呢。怎么我们街坊办寿还忙活两三天呢？还起码院子里还搭了一大棚，您瞧这什么呀？这是，等着吧。只见王允坐在那儿，半天也没说话，冷磕磕的瞅了瞅他这些宾客。曹操已经明白了，明白什么？今天来的这个都是王允的要好，就是过点门的朋友，恐怕呀，就是自己差点为什么要找我呢？他还在满腹狐疑。就按现在钟点来说吧，一刻钟他也没停，一分钟也没歇着，这脑袋一直在琢磨。他瞅着王允，这不看则已，这一看呢，曹操有点晕了。怎么了？他只见王允这眼圈这么一红，眼泪下来了。嘿，这手做的，怎么哭什么呀？啊，这应该是高兴的事儿啊。王允根本没端这酒杯，他用袍袖沾了沾眼泪，长叹了一声：“哎，列公啊，诸位，现在什么时候了？我王允还哪有心思做什么寿？另外，我的这个生日啊，不瞒列公啊，也不是今天。”大伙儿全糊涂了，一个个面面相觑，你瞅瞅我，我看看你呀，都有点发懵。嗯，曹操俩眼瞪得一边大呀，他不单看着王允，他心里还在想，这王司徒要干什么呀？这什么计策呀？既不是你的生日，你下这请柬干什么呀？但是这时候不能插话，我得听听他的下文。列位，现在朝纲败坏啊，董卓呀独天子害群臣，我王允哪有心思做寿？如果真的要那么做，我还吹吹打打啊，聘请宾客到这儿来给我贺寿，那王允岂不是禽兽不如啊？我还有点心肝吗？哎呀，曹操可真愣住了。怎么了？就在这时候，当着这么多的人，
敢说董卓？啊？而且还说他那些罪状，这可不得了。就在这时啊，在座的哇的这么一声，怎么了？全哭了，一个个哭的那可真应那句话了，三行鼻子两行泪啊。哎呦，哭的这伤心呢。王云已经泣不成声了。就在这时，曹操乐了。这反差太大了，怎么大伙儿都坐在这会儿，也不吃也不喝，你瞅着我，我看着你，一个个哭得那么伤心啊，那么难过，都在为国分忧啊。看得出来，这些大臣，这都在这会儿这掉眼泪，唯独一位哈哈大笑。你说这不果乱吗？这不是。哎，你还别说，曹操也甭劝，怎么就这一乐，咔嚓一下，在座的全不哭了。这时候王允这脸可就沉下来了，他瞅了瞅曹操，心里非常的不痛快。孟德呀，我知道你这个人很有才呀，我很器重你，好多人在我的跟前提起过你，说那位曹将军可了得，这个人素有大志，并非池中之物。所以我今儿才把你请来。另外，我也知道，董卓进京的时候，你根本就不同意。要没有这个因由，我也不会请你。今天既然来了，你得问个青红皂白吧。即便你不陪着我们大伙一块哭。那么你也得双眉紧锁呀，得有点难过的样子。你怎么乐了你？啊，这岂有此理！孟德，因何发笑？你乐什么你？原来如此啊！我才明白，所以今天我来贺寿，这算对了。我也明白司徒的一片苦心，但是我这个笑也没笑别人，笑的就是在座的诸公。呵，曹操有点不论了，不论了啊，你官比我大，单说大伙儿都不高兴了。哎，孟德将军，你为什么要笑我等？我笑列公不是别的呀，大家这一哭，请问能把老泽董卓哭死不成？嗯，你们哭的他就能离开京城吗？回他的西凉吗？嗯，对呀，这话问得有理。那那不能不哭啊！哎，诸公啊，方才王司徒这番话是可钦可佩，我曹操佩服你。不过，看得出来，列位对老贼董卓无一计可施，你们什么主意都想不出来。王允听到这儿站起来了，请问孟德将军，难道你有什么除责之计吗？你能把他除了？哎，孟德不才，早已成竹在胸了，我早就想把他除掉，这个祸国殃民的家伙。如果说留着董卓在这儿，那么朝无宁日，国无宁日啊！我现在恨不得食其肉，寝其皮。这些文官武将听得是擦拳碰掌。啊，孟德将军果然了不起呀！
王允走到他的跟前，一把抓住了曹操。孟德将军，那你又何计叫我呢？这个曹操有点后悔了，后悔什么呀？刚才这话说的头挺不头挺啊？怎么？什么叫头挺？就合适不合适啊？啊？这屋里坐着的，知道哪位？表面上跟王允挺近乎，实际是董卓的人呢。嗨，朝廷里边，这台上握手，台下踢脚，啊，这当面就捧，转脸就蹬，这事儿太多了。我是不是有点大意了？王允明白了，哦，这儿说话不方便，列公。少陪片刻。孟德将军，你随我来。王允拉着曹操，奔里间了，到里间屋把门关上，他让曹操坐下。只见王允往后退了两步，唰一下把袍子这么一撩，扑通跪下了。这一跪呀，把曹操闹得好紧张。怎么？这怎么得了？怎么您是什么人物啊？啊，当朝一品，位列三台，怎么给我小小的个偏将下跪？这还了得？哎，孟德，我跪的不是你呀，我跪的是汉室江山，跪的是全国的百姓。孟德，有什么良计，赶快说一说吧。哎呀！您起来呀！怎么，只有您请起坐下，我才能跟您说呀。他把王允扶起来，落座，把椅子往前推了推，坐下了。王允瞅着，怎么就等着曹操去说一说他的想法？司徒王，现在没有别的办法，谁都知道。董卓这个人呢，相当的残暴，而且此人屡立过人，精通武艺，尤其他身边那义子，就他那干儿子，那大家都知道，吕布、吕奉先呢，有万夫不当之勇，不离他左右，这走哪儿就跟哪儿，这怎么得了啊？所以你想要除他，相当困难。那只有呢，暗杀。我早已经想好了，我想刺他。可有一样，我现在就没有啊，专诸手里头那口鱼肠剑。啊！王允一听，妙计呀，只能如此啊。另外能接近董卓的，只有你孟德将军了。我知道。有时候他就把你叫去啊，聊一阵子。这机会还真不少，可是啊，哪儿找鱼肠宝剑去？给他献条鱼。董卓不爱吃鱼，这怎么办呢？这，嗨，孟德呀，我手中虽然没有鱼肠宝剑，但我有七宝刀啊，也是一口利刃呐。请您拿来孟德一看，稍后片刻。王允啊，急匆匆的走了，功夫不大，拿了一个锦匣，把锦匣打开，由里边把这宝刀取出来。曹操接过来这么一看，他轻轻一摁这崩簧，没全拉出来，只是啊。拉出一寸多长，因为这个刀才1尺7寸长，还不够2尺呢。他往这么一拽，唰，寒光这么一闪，好刀啊！请问司徒，您拿刀的时候，有人看见了？锦阁里边那些宾客。
直到海。孟德呀，你是一个很有心计的人。方才我看出来了，话到舌尖留了半句。本当是当众说出来，但你没说，我就明白了。我怎么能这样明明活活的把刀拿来，就当着大众交给你呢？哦，那就好，最好这事儿做得神不知鬼不觉呀。您呢，就静候佳音吧。哎呀，孟德，请上再受我一拜，你这担当不起。司徒不必如此啊，怎么咱这都是为了重复汉室，富国安民。这事儿啊，您就甭客气了。他赶快把这刀藏好了。王允不让他走，怎么？是不是生日？你得喝两杯。哎，孟德一连干了三杯酒，他呀找个借口，我已经冒染风寒，病着了。啊，带病来的，这个不能在此久坐，哎，一是身体不支，二呢，别回头这把各位再给传染喽，咱们回见吧。曹操，这个柳子，牵着马，离开了司徒府，王允一直还是送到二门前，出大门有些不便，我就不远送了。曹操打马扬鞭回来了，刚到了他的家门口。那小校啊，抻着脖子，瞪着眼，张着嘴，正那儿望着。哎呀，曹将军，您可真行啊！怎么去这么长时间呢？可把我们急坏了。曹操，紧抢起步。什么事儿啊？难道有人来找我？哎，方才呀，丞相已经传下话来了。董老丞相，请您是过府。问话。